现在正是吃野菜的季节，邻居大姐去地里挖的，又给了我好多。我们这边我知道的只有荠菜能吃，其他的野菜我就不知道了。荠菜我最爱吃的就是包馅团子，头2天吃的馅团子，今天做饺子。你们那边都咋吃呢？和这荠菜搭配，我看有用鸡蛋的，还有用肉的。我今天用牛肉，我这是冰箱随便搬的，都是瘦肉。要是现买做馅就选牛上脑，是最香的，又肥又瘦。调料放葱姜豆豉、五香粉、白糖、松鲜盐调味料。我们家吃肉馅必放的白芝粉、老抽、生抽、蚝油，我们家没有。顺着一个方向搅，肉太瘦发干发柴，给它打点水，最好打那调料水，我没泡。水要分次的放，上一次完全吸收了再放下一次。看现在这肉馅软塌塌的，加完盐之后再搅和上劲儿，又变粘稠了，啥原理我也闹不清。这肉都是瘦的，多来点油脂料油啊，不然吃的太柴。搅和搅和放一边腌着。和面今天用机器揉面。我一般这个饺子面就是面和水2比1。拿出简单揉2下就行了，把这盆扣上醒着。连着3天了，邻居大姐每天挖这野菜都给我送一袋子。去年给的，冰箱里现在还有2团呢。我们家不是他们这村里的，可是和这些邻居们关系都挺好的。这菜得多洗几遍，那根上好多土。放点盐，抽出这菜更绿。不用焯时间太长了啊，变软了变绿了就可以捞出来，捞到凉水里，再给它多洗2遍，因为生的太多，我怕它洗不干净。差不多就行了，太干不好吃，钻的。差不多，别钻太干了，钻太干了不好吃柴的。够了吧？这么点就够了。肉馅和菜搅和匀了，开包。做饺子我只会擀皮儿，一个包包子，一个是包饺子，咋也学不会。包子那褶说啥也学不会，然后这饺子捏上它就散。我们家吃饺子都是我擀皮儿，他们爷俩包，他们爷俩都会。包完了开蒸，他们吃蒸的，我吃煮的。今天表现不好，孩子没在家，孩子要在家还得贴一锅。八卦一下，你们家吃饺子谁煮谁先吃？我们家一般都是左老师煮，我和孩子先吃，这可不能让他娘看见，他们娘看见我先吃，他儿子在厨房忙，那肯定不干。开饭了，还是我一个人，肉少菜多，肉打的黏糊，看那么点肉他也抱团了。吃饺子他们就得蒸着，没法拿煮的，煮完了拿到那边都坨一块儿了。好了，视频就分享到这儿，我这半天也完活了。